做鱼丸的第一道难关是将鱼的骨肉分离。林慕龙几十年的苦功让他练就了一手绝活，虽然已经60多了，有点老花，却能凭手里的感觉将以多骨出名的那哥鱼处理得干干净净。这样拐一下，它的这个小骨头就出来。你现在你要叫人家手工要这样搞的都没办法做，都做的都搞不上人家需要，这速度太慢了。剔干净骨头的鱼肉，加入适量的盐水、淀粉和蛋清，然后开始用劲儿搅拌拍打。这是做鱼丸的第2道难关。看上去动作很大，但林慕龙一滴汗也没出，因为他早已摸索出用巧劲儿的方法。不过，过1000次拍打的繁琐，还是让愿意手工做鱼丸的人越来越少。拍到什么时候合适，也全凭经验。打下去是要着它打成有弹性、有粘头出来了，这鱼丸搞得会滑就好。拍打不够，焦浆不吐，鱼丸松散而没有弹性；拍打过度，鱼浆变老，鱼丸就没了脆和嫩的质感。打的时候就是10分钟左右就好，你打时间太长了，它就发热。鱼肉发热容易变坏，腥味也会加重，所以要在最短的时间内拍到起焦，就可以拿来捏丸子了。这水是差不多40度的温度，要放在水里面泡到它，等下这鱼接了以后才可以下锅。捏好的鱼丸要入锅煮熟，摊凉装袋才易于保存。煮鱼丸时，一丝丝的鲜香钻入鼻孔，整个空间充满鱼的鲜甜。煮熟之后的鱼丸浑圆光洁，富有弹性。林慕龙希望自己的孩子能把这门手艺传下去，毕竟正是靠着这门手艺，成就了他的家庭和事业。好，里面坐。林泽龙是林慕龙的2儿子，18岁开始跟着老爸学习。除了杀鱼、做鱼丸，他还会一样特别的手艺。这2个就是卵了。墨鱼喜欢在远海的海洋深水中生活，每年春暖季节，由深海游向浅水内湾进行产卵。这黄色以前人家不知道了，就一起打下去吃，吃了这个红红的，就要肚子疼。刚开始的时候是人家剥出来一个一个的拿去煎，吃了还不错，黏腻度是好了，打好了，然后就可以去煎了。达豪人把它叫做墨鱼卵果，在平底锅用力压薄，再用猪油煎至金黄，散发着一股诱人的鲜香，咬下去里面却还是滑嫩雪白，嚼着软而富有弹性。祝爸爸妈妈身体健康，大家一起干杯！干够真的。靠海吃海的渔民，用他们的智慧和双手，将大海给予的食材进行再加工，让远在内陆的人们也有机会品尝到海味的鲜美。而在广州，
有一位特殊的手作人，他在大都市里打造了一片无土的洁净田园。广东全年高温湿热，所以老广饮食喜好清淡。粤地对蔬菜的吃法多为白灼、啫啫。直接用盐水煮熟的白灼，既能保持蔬菜的原味儿，又不破坏它的纤维。啫啫青菜，则是老广独创的一种吃法。把蔬菜加料炒至80%熟，倒入烧至滚烫的瓦煲里，在滋滋啦啦的声音中，配料中鱼露的鲜腥味道刺激嗅觉细胞，尝一口，香味浓郁。Merry Christmas！ 聖誕快樂！所有嘅菜都係我哋自己農場嘅。平安夜这天，新農夫譚卓南約了幾個朋友，一起分享自己養殖和種植的勞動成果。係，多謝阿姨，多謝阿姨。多謝。澳籍華人農業博士譚卓南在澳洲工作生活已有20年。6年前，他却回到廣州，開始了他另類的手作生活。從這一刻開始，所有的種子就是進入的時候的話呢，它都是要在一個完全的離開地面。種子呢，其實它跟嬰兒一樣，你必須要進行很好的保護。你要對生命不是很在乎的話呢，就千萬不要碰農業。其實它是一種關愛的過程吧。一個年逾50、事業有成的博士，為何遠離妻兒，跑到農村種菜呢？當時我們有一個不是很健康的食品到了國外，然後引起了一些轟動。當時呢，我兒子呢就跟我說，他說：“爸爸，你叫奶奶也離開中國吧，他中國的食物都很危險，農業、養殖業對環境的那種重度的污染，就令到了我真的是覺得該留下來，為自己的國家做出一點我自己力所能及的一些貢獻。”譚卓南是世界上水耕栽培技術的首席專家。5年前，在廣州茂峰山下的白山村，租了一個廢棄的採石場，作為他在國內水耕種植的實驗與參觀基地。剛剛播下的種子，經過3週的培育，就要移植到桌面上，在水的不斷循環過程中，慢慢長大。這種水的話，也就是一種叫做液態的土壤。我們的水量不能太大，因為太大的話呢，它會把那個根系，就是裡面的那個保護層給沖掉了。太小呢，它又喝不到水。水耕種植在發達國家已經大面積推廣，在我國只是近幾年才出現。水耕種植的桌面離地約1米高，蔬菜都種在草管裡。很多的蟲跟菌，有80%都是從地底下上來的。那麼這樣我們就會避免了很多病蟲害的發生，那麼我們就會減少了很多用藥啊，各方面就基本上就不需要了。菜地的上空用網罩着，但還是有貪嘴的鳥兒鑽進來偷吃。我們看到蝴蝶，或者是看到你看那邊有鳥飛，其實進到我們這裡來呢，它有一個好就是說呢，它是一種生態的感覺。這裡生機勃勃，人類、蔬菜、鳥兒、蟲子和諧共存。其實，在譚卓南來此種菜之前，這裡是一塊不毛之地。譚卓南想依靠水的不斷循環，來推廣讓水變乾淨、讓空氣變潔淨、讓土地變肥沃的種植改造計劃。我們每一次收菜完以後呢，像這個根啊，都可以留下來做一個有機肥的使用的。
像这一种的话，它本身就有很丰富的那个微量元素。就这种渣的话，我们一晒干的话，它就是一个很好的一个有机肥料，一个基质。在自然状态下种植出来的蔬菜，全身都是宝。谭卓南认为，只有食物健康了，吃食物的人才会健康。你给它一种爱心的话，它也会长势很好，就是一种关爱吧，就是我们所说的那种道法自然。食物我觉得手工是比较好的，它会把我们的爱意、把我们的文化可以传承下去。谭卓南的种植方法并不难，但推广过程中却有人种得好，有人种得差。其实关键就在于，你是否对每一道工序都有要求，是否能达到标准。番禺沙湾的王秀田一家也正守着上一辈留下来的手艺。每天清晨6点，王秀田和丈夫、大儿子都會準時來到水牛棚。我哋總共係有4個牛棚嘅，大概係200零隻牛啦。我哋一日揸奶咧，就一日揸2次嘅，早上1次，下午1次。呢啲牛咧，主要係喺廣西啊、湛江啊啲地方買翻嚟，平時唔揸，佢有奶唔揸咧，佢唔揸少嘅。為了水牛的奶質，王秀田給牛餵的食物非常講究。一年4季都有青草食，到冬天嘅時候咧，食得到甘蔗味啦。為什麼吃甘蔗尾產的牛奶會很特別呢？食蔗味嗰啲牛奶咧，又甜啲，又濃啲。原來，用甘蔗尾餵牛，有促長、增膘、泌乳量持續增長及潤肺止咳等功效。雖然對水牛的習性很了解，但在擠奶的時候，王秀田仍然會保持警惕。如果你揸得佢太緊咧，佢係唔願意咧，佢係唔流奶出，即係惡揸咯。如果佢願意咧，佢好易揸奶，唔使力噶嘛。如果我哋一日揸奶咧，即係整場牛嚟講咧，2000斤多啲啦，真係好辛苦噶。早上4點鐘就起身啦，做到晚黑11點至12點先有得瞓覺，係要好捱得辛苦，而且好有耐性先可以做到幾10年㗎。王秀田和家人養水牛幾10年，對牛感情很深，家裡幾代人都不吃牛肉。廣東全年潮濕多雨，而甜品是治療抑鬱、放鬆心情的好幫手。老廣們看重奶品潤的功能，尤其是雙皮奶是老廣最愛的小吃之一。王秀田做雙皮奶是在1982年。做新鮮的甜點，用最鮮的食材，一定是最費手工的活。王秀田說，一碗正宗的雙皮奶，奶必須是清晨擠的最新鮮的水牛奶，雞蛋是當地新鮮的土雞蛋，白糖要是當地產的，加上火候控制得當，雙皮奶才會有絲滑的口感。嗱，呢個皮幾厚幾靚係咪啊？咁咧我哋就倒翻呢啲牛奶落。牛奶香甜之外的另一層滑爽厚道就靠奶皮。水牛奶含有較高的脂肪和蛋白質，更容易形成奶皮，因此是廣東雙皮奶的首選。倒出來的牛奶和蛋清混合，重新倒入有奶皮的碗裡，之後就要放入蒸籠裡蒸。10分鐘之後，
入口香滑、口感细腻的双皮奶就完成了。而一碗正宗的姜撞奶，從選料到做法，同樣不能有任何差池。我哋呢度係買嘅係廣西嘅靚黃薑，嗰種薑味啊濃啲啊。嗱，你沖落去嗰陣時間咧，一沖就沖到佢夠滿嘅嗰隻碗。一碗香氣濃郁的姜撞奶，秘密就在於撞，奶和姜各味協調，平衡得恰到好處。同時撞的過程要一氣呵成，防止空氣進入，並且不能沾勺。最靚嘅薑撞奶就係你拿起嘅匙羹，下邊咧就係冇黐匙羹嘅，嗰碗薑撞奶就係最靚。王秀田一家人分別在奶牛場和甜品店裡照管，雖然距離很近，但是1年下來很難團聚在一起。3年來第4餐，身體健康。今天是王秀田的生日，一家人也算是找到一次團聚的機會。靠着手工製作的奶製品，王秀田和家人的生活也越來越甜。也許，這味平價的甜品不僅讓身體吸收糖分產生愉悅，更使雙皮奶柔和的，像媽媽溫柔撫摸般的口感，讓老廣們產生了一直的依賴。和生活在安逸富庶的珠江三角洲的人們不同，潮汕人追求的生猛味道在海上。汕頭打蠔因古城和魚丸而出名。打蠔古城不大，卻有大小10幾家魚丸店，這裡每天都有無數的魚丸誕生，成為各路食客們的美餐。而決定魚丸是否美味的關鍵就是魚。大概有2000多斤，把全部要了，賣給他了。這是什麼魚？這個黑狗母，拿狗湖。那個魚是哪個魚？其實就是那哥魚。這種生活在海洋暖水中下層的兇猛肉食性魚類，產量大，肉質潔白鮮美，但卻有一個最大的特點：刺多。於是聰明的潮汕人用它來打魚丸。每年秋冬正是那哥魚最肥美的季節，打魚丸的高手林慕容抓住這個季節大量進貨。